你以为母鸡在孵蛋吗？其实它是在孵小猫。小奶猫都钻到鸡妈妈身下。母鸡叫大白，它拥有3个孩子，是刚出3周的小猫咪。大白带娃很用心，除了吃喝拉撒，平时就像雕塑一样。主人苦口婆心说：“你是母鸡，应该生蛋，这不是你孩子。”小猫纳闷了：“那我妈妈在哪儿呢？”他们也完全把大白当成了亲妈，在它身上打闹嬉戏。大白就像小猫妈妈一样，为了保护它们，成了鸡舍的扛把子。它盯着小猫咋长得跟我不一样呢？大白带娃都困得睡着了。突然鸡舍有动静，大白紧张起来，立马站了起来。鸡舍屋顶上有情况，屋顶突然冒出个脑袋，接着一只母猫从旁边走了过来，鬼鬼祟祟又有点紧张。原来母猫叫美顺，她就是小猫的亲妈。美顺进屋躺在大白旁边，居然依靠在母鸡身上，他们之间有什么关系？原来美顺是只流浪猫，8个月前来到鸡舍，她在偷吃鸡饲料时被大白发现小猫没威胁后，大白居然收留了她，变成了美顺的妈妈。3周前美顺生了孩子，大白变成了孩子们的外婆，担负起了带娃的任务。美顺每天回来几次喂奶，还得给小猫清理毛发。这时候大白可以出去吃个饭，收留了只猫，没想到还得帮忙带娃，一口气得带3个，这外婆不好当啊。美顺则留在窝里哺乳，发现大白不在，其他母鸡开始虎视眈眈。美顺也走了出来，刚想吃东西，结果被欺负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？大白发现后赶紧跑来，谁让你欺负我闺女的？大白就守护在旁边，让美顺安心吃饭。突然一只母鸡闯进窝里，他一爪踢开小猫，孩子们都吓坏了，然后从门缝钻出来，保护他们的外婆去哪儿了？大白发现后张开翅膀飞奔过来，他冲到窝里啄了对方，还送他一记无影脚。入侵者撒腿就跑，要知道大白可是这里的扛把子，还敢趁他不再欺负他的大外甥。小猫发现外婆来了后，赶紧跑去躲在他肚子下，只有外婆的怀抱是最有安全感的。小猫探出脑袋，紧张地看着外面，一只公鸡鬼鬼祟祟想进屋，它伸出左爪，抬起放下又抬起放下，它好奇又害怕。接着是母鸡出场了，它们趴在门口，不满大白天天占着房子不下蛋。主人说另外3只母鸡最近意见很大，甚至找公鸡来调解。主人还请来了兽医。3只小猫正躺在母鸡身边安心睡觉，兽医说母鸡会长期把小猫当孩子，所以要尽早把它们分开，否则母鸡就下不了蛋了。主人找来了一些木板跟材料，打算给美顺还有她的孩子造个窝。猫窝很快做好了，看起来还挺漂亮的，不说还以为是买的。小猫被主人抱进去，看着自己的杰作，主人笑着说：“我是一个被养鸡耽误的木工师傅。”母猫发现小猫在新窝，它马上就爬了进去，终于有了一个属于自己的小窝了。小猫对新窝也很好奇，伸出脑袋看着外面。大白出现了，他来到猫窝旁边观察，闺女跟3个外甥都有了新家，真好。几天后，主人惊奇地发现，原来大白下蛋了。他指着大白说：“你看他肚子下的鸡蛋。”原来大白真的在孵蛋啊，不过这鸡蛋是谁的还不知道呢。目前鸡舍又恢复了正常，其他母鸡也能进去下蛋了，公鸡也过上了正常生活，跟过去一样的和谐大家庭。小猫在新窝也很好，真是一个暖心又有趣的故事啊。